每一个人的成长都离不开自己的努力和奋斗，你看到的光鲜亮丽、星光闪耀，都是别人在背后无数个日夜的默默付出。今天和大家聊一聊我非常喜欢的一位影视演员赵丽颖，她用自己的亲身经历告诉大家，成为理想中的自己，每个人都可以。娱乐圈中有很多明星的出道都带着闪耀的光环，比如家族里面就有从事影视行业的知名前辈，前辈提携加帮助进入这一行，前途一片坦荡，还有的就算是幸运儿了，通过知名导演的公开选角成为了电影的男主角或者女主角。而赵丽颖这两样都没有，她就是草根出生，没有任何的背影和光环，进入到了影视这个行业，而这个行业也是他理想的未来职业。赵丽颖从小出生在河北廊坊的农村，因为从小就喜欢影视表演，怀着对梦想的渴望和憧憬，想要掌握自己的命运，从农村走出来，追求自己的人生可能性。了解和熟悉他的观众朋友都知道，他在影视剧组跑龙套做群演了很多年，磨练了很久，才最终有机会演到女主角，这其中的辛酸苦辣也只有自己才知道。追求梦想的道路上，没有谁是一帆风顺的，不经历风雨，怎么见彩虹？很多的演员在爆红之后，也可能会突然下滑，就像天空中的流星一样，闪耀了一下，就突然消失不见了。而赵丽颖给自己的定位是做一颗恒星，能够持续闪耀在自己喜欢的星空中。当自己演的戏受到观众的喜爱之后，他并没有停下努力和奋斗的脚步，他不断地磨练自己的演技，打磨自己，时到今日，他已经成为一位实力与人气兼备的演员。他说希望自己不要止步不前，要有更大的理想，更高的抱负，坚守自己的初衷，值得追求。赵丽颖主演的电视剧《楚乔传》上映的时候，连连收获好评。剧中赵丽颖饰演的女主角楚乔，命运坎坷，身处八面危机，心中却酝酿着改变命运的惊人计划，当观众看得意犹未尽。在谈到扮演楚乔经历的时候，赵丽颖说，每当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我就是楚乔，楚乔就是我，楚乔这个角色可以代表一段时期的我，就是刚出道的那十年奋斗和努力中的自己。楚乔吧，坚持不动摇，理想有抱负，他有他信仰。每一个人物的成功都是有原因的，没有不经历磨难和挫折就成功的人。就在昨天，家人女性影响力之夜当晚，现场不仅邀来众多文艺大咖助阵，更有一线大花参加，其中当属刘诗诗、倪妮、唐嫣、杨幂等85花女星的现身最受关注。而在一众85花中，却唯独缺少了赵丽颖，其中杨幂、刘诗诗、唐嫣这三位的闺蜜情就被热议了一整个晚上。当天杨幂与刘诗诗形影不离，那场坐一起，后台手挽手，明星大合影也是亲密的靠在一起。活动结束后，刘诗诗还亲自送杨幂离开，可以说这场活动杨幂与刘诗诗就基本抱团在一起了。那同样到场的唐嫣看上去就要孤单得多，虽然大合影的时候三人也是紧贴在一起，但中间始终隔着刘诗诗。随后唐嫣又去到了左边张雨绮和倪妮的队伍，这段昔日好闺蜜的情感在网友看来依旧有很多的瓜可以吃。而站在他们中间的 C 位是李冰冰，凭资历和辈分，李冰冰确实也要站到那个位置。出道多年，作品虽然不怎么样，但是对自己有很清晰的规划，早早就转型当老板，自视比这些演员要多几层身份，人际关系在娱乐圈也很广。从这次和赵中就能看到，李冰冰亲了倪妮的额头，抱着孙俪，还用手托着杨幂的胳膊，可谓霸气十足，成了和影中气场最强的一位。那李冰冰这一次也不是一人前来参加活动，还带了旗下的几位女艺人，像是周颖、张慧雯，还有才加入和宋传媒的张小斐。李冰冰事后在微博发布的动态也都是跟自家艺人的合照，看得出来这位老板对于员工是雨露均沾。不过可惜的是，还有一位合伙人没有到场，便是赵丽颖了。赵丽颖虽然也是85花那一梯队的，但是人际关系在85花中没有很明显的闺蜜情。不过自打加入李冰冰的公司后，与李冰冰的来往倒是很频繁，一起上节目，一起拍杂志，很是亲密。那这次赵丽颖没有同李冰冰出席，想来也是抽不开身。自从与冯绍峰离婚后，赵丽颖的公开活动就减少了一半，她的工作安排也明显放慢了脚步，上个月没有进组的消息。
而这个月公司曝光的行程表来看，赵丽颖六月份的公开活动也只有三天，其余均为私人时间，也就是说赵丽颖依旧还没有进组的打算。不去也好，每一次有这样的大型娱乐盛典，八十五花到场就会掀起全场的气氛，谁和谁关系好就会被网友当成茶余饭后的谈资。试问一下，假设赵丽颖也参加了这场活动，那是不是大合影也会被安排到杨幂刘诗诗一起呢？同样是身为高人气的八十五花代表，我想赵丽颖若是落单，指不定还会传出什么难听的话。但是这些人当中有很多人与赵丽颖也是存在竞争关系的，比如杨幂，甚至个别激进的粉丝一直在互撕，从作品到衣品，现在网友也在传两人如出一辙，还不知道谁模仿谁。另外，赵丽颖跟刘诗诗、唐嫣也从未有过合作，自是不熟，与倪妮关系很是微妙，一个是冯绍峰前女友，一个是前妻，再加上有李冰冰和孙俪在，赵丽颖更不可能占 C 位，所以说赵丽颖对于这样的场合很尴尬，不来更好。不过赵丽颖的好朋友张碧晨倒是出席了活动，若是赵丽颖来了也不至于被孤立。赵丽颖仅用半年的时间就复工拍戏，对于事业她看得比什么都重，因为一路走来的艰辛，所以赵丽颖从来不敢偷懒，一直兢兢业业的拍戏。从近一段时间接戏的角色来看，赵丽颖似乎有意要转型，演了好几部农村妇女形象，这是其他八十五花还未挑战的。平凡女孩出身，在进入演艺圈时候摸爬滚打十来年，不忘初心，经历了挫折和考验才成就了现在的自己。赵丽颖用自己的亲身经历向我们证明了，虽然一个人的出身是无法改变的，我们没有机会选择出身在什么样的环境中，但是我们有足够的机会让自己努力改变自己的现状，成为想要成为的那个人。他说过想让自己的命运掌握在自己的手中，如今事实证明他确实是做到了，自己的命运自己掌握。我们喜欢赵丽颖，喜欢不仅仅是她的漂亮外表，更重要的是她的精神，顽强拼搏，不懈努力，成就自我的人生精神，值得当下我们每一个有梦想的人学习。不管命运给我发到手里的是一副什么牌，最重要的是自己的打法，不懈努力，不懈奋斗，总有一天上天会看到我们的付出和奋斗，幸运之神总是会眷顾努力的人。如果你也有梦想，如果你觉得自己的出身环境不好，没关系，不要气馁，这些都不是我们止步不前、妥协投降的借口，给自己一点时间，给自己一份信念，相信上天不会辜负每一个努力的人。都说努力不一定有收获，但是不努力一定没有收获。人生最重要的是要有一个梦想，一个信念，坚持下去，相信总有一天我们会成为理想中的自己。